很多男性朋友都喜欢穿丝袜的女人，但是呢，有些男人迷恋丝袜的程度远远超过了正常人。新闻当中呢，也经常报道有人因为偷丝袜被抓了。不过呢，今天咱们说的这位呢，可以说把丝袜玩到了极致。他不光偷窃大量的丝袜，还将丝袜的编号分类，每一条丝袜的颜色、味道以及女主人的信息等等，他都有详细的记录。而且呢，连他亲妈的丝袜他也不放过。有一次发现他拿了一双吧，拿了一双可能是在口袋里翻出来，让我狠狠的揍的熊吧，把他吃了一次。大家好，我是海岩，下面呢咱们就进入今天的案件。事情发生在山东省德州市国棉厂宿舍，这是一个老旧的小区，里面居住的呢大部分都是国棉厂的女性职工。但是在2013年，国棉厂宿舍接连发生了入室盗窃的事件，很多女住户就发现自己的房屋有被人翻动的痕迹。但是奇怪的是呢，这个小偷没有偷贵重物品，也没有偷钱，而是拿走了女住户的贴身衣物，特别是大量的丝袜被偷走了。一时间，小区内的女住户们都人心惶惶。李先生也是住在这个小区里面，由于男宿舍人员满了，他暂时被安排在了这个小区内。作为一个大男人，李先生还是比较淡定的，但是万万没有想到这个丝袜大盗却盯上了他家的阳台。2013年6月26日，李先生刚到自己家楼下，就发现家里的阳台上有人影喘动，好像是一个男人。这时自己的家里是没有人的，门是锁上的。那么这个男人是怎么进入自己的阳台的呢？李先生马上上楼，并且打电话报警。正好在家里就堵住了这名戴着眼镜、长相斯文的男人。当李先生问他是怎么跑到自己家里时呢，男人解释自己是走错门了，找错人了。你干什么呢？找客人啊？找客人了。你怎么进来的？找错人？门没关啊，门推开的。警察到了之后呢，在这名男子的身上翻出了一张卡片，卡片上还有撬锁留下的痕迹，而且在男子的口袋当中也搜出了几条丝袜，而这些丝袜呢，都是李先生妻子的丝袜。这就让警察联想到了最近很多女住户丝袜被偷的这个事情。难道这个男人就是传说中的丝袜大盗吗？经过警察的盘问，这名男子叫宋阿宝。警察马上带着宋阿宝到了宋阿宝的家里去搜查。他们家这个是个两居室的一个房子客厅、卧室，应该说是非常的这个乱，可以说是无从下脚了都。这个都是垃圾，还有这个吃的完的垃圾，那个还有这个方便面盒子什么他都不扔，都放在他那个卧室里和客厅里。然而宋阿宝的家里那么的脏乱，却有一摞摆着整齐的盒子，引起了警察的注意。于是警察打开了盒子，里面呢是摆放了整整齐齐的烟盒小瓶子等等。再打开箱子、烟盒、瓶子之后呢，里面装的全都是女士的丝袜，长筒的、半筒的、蕾丝的、渔网的，各种款式、各种颜色，是应有尽有，数量至少有5000双以上。警察由此就确认了，这位戴着眼镜、长相斯文的男人，就是让女职工们担惊受怕的那个丝袜大盗了。宋阿宝和其他偷丝袜的人不同的是呢，他不光偷窃的数量多，而且呢保存的也非常的仔细。他会在每一个盒子里放一包干燥剂，以免丝袜损坏发霉。非常细心的，每个盒里放一个这个干燥剂，防止这个变质或者发臭。除了放个干燥剂呢，丝袜存放的也非常的整齐，放在瓶子里会卷好之后再放到瓶子里。放在烟盒里呢，也是仔细的折叠，绝对不会让心爱的丝袜受到任何的损伤。而且宋阿宝还对每一条丝袜进行了编号分类。警察呢还找到了宋阿宝记录每一条丝袜的目录，厚达70多页，里面记录了每一条丝袜的偷窃时间、地点、丝袜的女主人的信息，以及颜色、材质、款式、穿过的或者是全新的等等，这些都非常仔细的记录。比如其中的这个编号48号的丝袜显示的是特 A 级14号怦然心动女，款式呢是连体肉色的丝袜，数量1条，未洗，也就是原味的。而且呢，为了能够获得丝袜主人的信息，在偷窃丝袜的同时，宋阿宝还会顺手将对方的身份证也拿走。
之所以要每一条丝袜的信息都要记录的那么详细的原因，宋阿宝是这样解释的：看丝袜会没什么感觉，但是当你看这个丝袜，然后想起看见他的名字，然后想起他的这个人的具体形象来的时候，相对来说会更舒服。通过这个70页的目录啊，宋阿宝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在5000多双丝袜里面找到其中的一双，真的是很专业，不愧是丝袜收藏家。有一个小女孩的袜子，我还没找到这个小女孩的报案了。我说你这个袜子还能找到吗？在这5000双里边，他说能。结果我们到那里以后，用了不到1分钟时间，就从这一堆袜子就找到这个小女孩的袜子了。审讯中呢，宋阿宝说啊，这些丝袜不只是给他带来快乐，而且呢，还是他创作小说的灵感。这可不是说说而已啊！警察真的在他家里找到了10几本笔记。宋阿宝不光写日记，里面还写了各种带颜色的小说，男主角都是宋阿宝自己。至于女主角呢，都是那些丝袜的女主人。更让警察哭笑不得的呢，是小说里的宋阿宝把自己描绘成正义感爆棚的警察人员。他这个范天人啊，这个兴趣爱好也比较广泛。首先，这个爱好丝袜这是一个，再一个他比较这个爱写东西。宋阿宝从事的职业呢是一名婚礼司仪，平时穿戴整齐，给人的感觉呢是一名阳光的小伙子。谁也没有想到啊，他的内心是如此的猥琐。那么他是怎么迷恋上丝袜，又成为丝袜大盗的呢？宋阿宝小的时候呢，父母离异，宋阿宝跟着母亲生活。脾气暴躁的母亲对宋阿宝非常的严厉，造成他性格内向，内心的情绪得不到释放。直到初一的某一天，一阵风将一双丝袜吹到了他的脸上，给他了一种异样的感觉。他似乎从丝袜当中感受到了异性的温柔和体贴。从此呢，宋阿宝就迷恋上了丝袜。最开始宋阿宝下手的对象就是他母亲他亲妈的丝袜。有一次发现他拿了一双吧，拿了一双可能是在口袋里翻出来，让我狠狠的是我的熊吧，把他吃了一次。后来母亲改嫁到了临县，由于母亲很少回来，不到20岁的宋阿宝开始独居，孤独感呢使他内心更加的空虚。根据宋阿宝自己的说法，他自己知道那样做不对，但是他无法控制住自己。直到他交了一个女朋友女友的温柔和体贴填补了他内心情感的缺失。但不幸的是，几年后女友因为脑瘤而去世了，这让他痛不欲生。宋阿宝一下子就变成了另一个人，脾气暴躁，又开始疯狂的收集丝袜了。刚开始宋阿宝并不是偷窃丝袜，而是在 KTV、练歌房这些地方呢，付钱让小姐姐们当场脱掉的丝袜。一部分这个丝袜呢，是他上这个 KTV、练歌房，这个像这个服务员当场所有，比如说这个你把袜子当场脱了，我给你50块钱，或者给你100块钱。这样说得到的。后来这些用钱能够轻易得到的丝袜已经满足不了宋阿宝内心的欲望了，于是宋阿宝开始偷窃丝袜，而且一发不可收拾。从1995年开始，一直到2013年，18年里呢，宋阿宝总共收集了5000多双丝袜，成为了丝袜收藏家。直到被李先生当场给逮到，被警察逮捕。最终呢，宋阿宝因为入室盗窃被判了4年的有期徒刑。入狱之前呢，宋阿宝还请求警察要好好的保存他的丝袜，千万不要销毁。我希望你们最好先不要给我销毁。他自己说我担心出来以后，如果控制不了这个恋物癖这个病，有这些东西我不会再去偷别人的了。宋阿宝的母亲非常的自责，她认为儿子有今天呢都是他自己造成的。心理专家也表示，宋阿宝是得了一种叫做恋物癖的心理疾病，是童年时期心理发育受阻造成的。所以呢，如果您是为人父为人母，一定要善待自己的孩子，让自己的孩子有一个美好的童年。好了，今天就到这里，感谢收看，我是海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